大家好，我是佳，欢迎收看本期创业汽车。现在中国的交通越来越便利，人们出行的方式也越发多样化。在我们出远门的时候，很多人都会选择坐火车，资金比较充裕的就会选择坐高铁和飞机。毕竟这两种交通工具的舒适性还是要比火车好一些的。而有些人宁愿选择20小时的火车，也不坐高铁和飞机。竟不是因为高铁和飞机的票价高，原来他们觉得坐火车要更加方便一些。首先，火车上有软卧和硬卧车厢，而高铁和飞机上并没有。对于经常来回奔波的人，能够多些时间躺下休息才是最重要的。再者就是火车上可以来回走动，在飞机和高铁上就会受到很大的限制。在这两种交通工具上，为了确保乘客的安全，一般都是不允许乘客们来回走动的。较长时间的坐着也是相当的难受，尤其是那些上年龄的老年人，身体会更加难以支撑。这个时候，火车的软卧和硬卧就变成了最好的选择。再有就是火车能到达的地方更多，而高铁和飞机一般都是在市郊，尤其是飞机，很多地方连机场都没有。对于出行的便利性，还是火车要更高一些。有很多小地方火车也能够到达。小伙伴们对此你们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小伙伴可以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